1966长照专线申请。大家好，我是儿科医学会秘书长彭纯之医师。开学防疫不松懈，请家长主动关心孩子的身体状况，每日量体温，如有发烧或身体不适，请尽速就医并在家休息，不要到校上课。也请大家配合每日定时清洁消毒教室等常用空间，设备器材应避免共用，若轮替使用前先清洁消毒。上课时应全程佩戴口罩，采固定座位、固定成员，使用空调时搭配对角各开一扇窗，保持通风良好。用餐时由固定人员进行分配，采个人套餐并使用隔板，不并桌、不交谈。搭乘交通车请固定座位。校园防疫不松懈，安心学习有保障，让我们一起努力守护孩子的健康。分享成功的经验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，那一种满载而归的感觉是令人很兴奋的。富裕人生邀请您一同加入硬料华尔街。大家好，欢迎再次收看硬料华尔街。那今天这个行情呢，很多的重要型个股都开始出现拉回来，所以进入到九月份，我讲了，它只会涨到特殊的股票，对不对？我相信这一段我讲得很清楚哦。我跟各位讲说，谈上来之后呢，台积电、联电、世界先涨，涨完之后它会换其他的重要型个股，但是这些重要型个股，它必须要是特殊的题材，哦，大家耳熟能详的，我说来到这个地方，你要自己特别小心，对不对？昨天我跟各位讲说，我不可能带你去追新唐嘛，有没有？啊，有人问我说啊，老师新唐那么强，为什么你现在这个地方不买？我不让你买，一定有我的原因嘛。我说投信已经开始在卖了，对不对？投信在卖的情况之下，你这边去接刀子，那你怎么办？你又变成被投信割韭菜了。啊，投信是把刀，你变成投信的韭菜，他在割你嘛。所以我讲，我已经讲，我这个地方我不可能带你去买新唐，对不对？你看今天新唐呢，又跌下来了。昨天我才跟你讲说，注意，特别要小心，投信在卖了，对不对？所以现阶段这个行情呢，我跟各位讲，投信在针对有一些涨多的电子股在做结账，你要特别小心哦。哦，那它在结的过程里面，它一定会影响到很多的重要型电子股嘛，包括最近很强的，你说6104的创维投信也在卖啊，6138的这个茂达有没有？连拉两天之后，投信也在结账啊，这个都会让这些股票上不去。所以我跟各位讲，不是没有行情，而是你不能够去买这些一般般的股票，你要买特殊的嘛，特殊的标的，你看1727的中华化。今天哦，虽然有震荡，可是有没有注意到，它还是创新高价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进入到九月份，它一定是涨特殊题材的个股，你要特别注意。第二个，现阶段资金哦，这两天观察起来是有点在弃电子、低阶航运股的迹象。好，这一定是第一步防御现象啊，就是它卖掉之后，它也不知道要买什么嘛，那是买什么？买跌很深的航运股嘛。对不对？所以万海这边我们操作完之后，现在拉回来，各位有没有机会？可以注意看看哦。这边是弹一天，如果弹一天，那当然不能中啊，不能做嘛。啊，如果有机会呢，持续回升呢，那我跟各位讲啊，就有机会了嘛。那我建议各位航运哦，要再走大波段哦，多观察一两天，啊，两三天都无所谓啦，都看一下，再出手。会比较安全一点。如果真的有大波段，那这边跌很深的，很多都是腰斩的，它要回，它不可能只回一天呐、啊，
对不对？它后面还有大概40-50%的空间等着大家，那都还有机会嘛。所以现阶段我跟各位讲，今天来看这个现象更明显。所以我前两天我在解盘的时候，我跟各位讲一个重点，我说你不要看有一些啊新唐强啊创维强啊，你就想要去追，对不对？我讲了，当大家没有人要鸟航运的时候，航运搞不好又突然转过来了。这当时我前天讲的这个分析的言论，你可以上网去看一下。我说你不理他的时候，他搞不好突然又回神了，就是这样。他不是基本面不好，是筹码太乱。那现在万海呢？我跟各位讲哦，这一段起涨的时候，融资几张？大概4万多张，有没有？啊，大概2万多张，更正，2万多张。现在有4万多张，那再减个2万张呢？那代表已经筹码稳定了嘛？你说再减2万张会不会到这里？绝对不会啦。所以你知道看嘛，如果再降到2万的时候呢，那就 OK 了，懂我意思吗？长荣也是一样，这边起涨的时候是大概23万张的融资，那现在多少？28万张嘛，所以再减5万张，你说再减5万张会不会回到这里？我觉得不太可能啊。所以再跌顶多就是1-2根跌停，啊，你看到融资如果再降到23万附近的时候呢，那代表它大波段开始启动了嘛。所以从筹码上来看，慢慢的你不理它的时候，它就开始慢慢的沉淀，然后突然有一天又开始发动了。那你说会不会是今天这个地方就一路上去？我觉得有难度，所以我建议大家再看2-3天，好，再看2-3天，真的融资有再大降的时候呢，你再来看会比较安全，好不好？那现在今天还有人担心说疫情哦再次加温会不会造成台股的崩盘？我觉得初期阶段对指数会有影响，好，但是呢这个。瞬间下来之后，它反而是怎么样？短空长多，不要去怕疫情哦。甚至各位，你回想一下，当台湾哦进入3级警戒的时候，是不是台北股市最好做的时候？你回想一下前阵子，你买什么赚什么，买什么赚什么。那个时候是怎么样？是3级警戒，3级警戒会让很多人怎么样？又关在家里面。当大家都关在家里面的时候，我跟各位讲，做股票赚钱的人会变多，所以量会变大，追价意愿会出来，所以不要去怕疫情升温，懂我意思吗？它反而是变相的利多。当然我不希望它再升温了，但如果真的控制不住的话，你也不要怕说股市会大幅度拉回来，因为有先例啊。过去3级警戒的时候是台北股市追加意愿最踊跃的时候，今年很多的新的记录哦，都是在3级警戒的时候创下来的。所以这个因素来讲，很多人觉得是利空，但是对就我来讲，我的看法是，它反而是变相的利多。我的看法常常跟别人不太一样，对不对？但最后你可以印证，就像当时要进入3级警戒的时候，大家吓得要死。我一样跟各位讲，当一堆人关在家里面的时候，台北股市会发生什么事情？一定是怎么样？一堆人开始炒股票嘛。事后果然也印证我所讲的，所以这一次再来一次，你不要怕，这个不是造成股市崩跌的主要原因，懂我意思吗？它反而会是变相的利多，所以这个不用担心。好，再来呢，现在股票市场资金的现象啊，就是说它比较偏爱有特殊题材的个股。这个现象我认为还会持续一段时间，直到你们常常熟悉的正规军哦，就是你们比较喜欢那些正规的股票，它修正完毕为止。现在呢它就走什么？走这些特殊题材会飙的个股。所以现阶段我讲的不是不能做，我在8月底解盘的时候我就跟各位预告，进入到9月份的时候它会涨，涨什么？一定是涨特殊题材的个股。所以我给大家中华话，目前这个阶段几乎是无敌了，很多股票拉回来，但中华话呢还在创高，今天来到这个地方已经涨了66%，快70%了，对不对？这一段上来涨了快70%，指数有大涨吗？有，但是涨的是台积电，对不对？所以如果这一波没有台积电没有联电，那很多人是觉得这个行情哦怎么样，没有感觉。所以我给大家什么，我请大家一定要特别留意中华化，我说它会变成妖股，有没有？
现在不就变成妖股了吗？对不对？而且才二十几块而已，感觉起来啦，里面的整个大户的部分哦，怎么样？还没有放过它，对不对？所以有一些股票在回嘛，比如说像4919的新唐，这个在回。我讲我不可能带你去买这种股票，我最近带各位买的是这档股票，但是呢，你跟着我做的，我们也都获利下车了。会员可以做见证，如果我今天我讲的这句话跟我会员所得到的讯息是不一样的话，我相信我今天电话公司电话线会被打爆，对不对？会员会 打电话进来 complain， 但是我敢讲这种话，你跟着我做九期的，我们这一段全部获利下车，今天这一根根本没有受到任何伤害。而且今天我很多清代回员朋友、啊、问我九期的第一个问题是啊，老师什么时候要买回来，对不对？我们什么时候要再买回来，懂我意思吗？我会再买回来，但是我讲了等我指令嘛，因为现在整个重灾区在这个的影响的扩散会多大，这才这一两天而已嘛，所以初步来讲它一定是把整个 IC 设计给带下来。所以你看今天很多 IC 设计、哦、因为新唐的关系、哦、你们自己看看很多都大跌、啊、有没有注意到很多都大跌了，包括金鸿啦、伟全电啦、创维啦、智源啦、和瑞雅啦，对不对？佑华啦、啊、宏康啦等等等，经验啦全部被带下来。为什么？因为大家会怕是不是投信要结账，那投信过去在这些股票身上琢磨最深嘛，对不对？创维今天也跌停啦、啊、有没有？伟全电今天也大跌啊，所以什么时候叫把它买回来，我说你等我指令就对了，好不好？我请你买你再买啊，自己不要乱买，不要觉得很好赚、啊啊、老师你看我们前面做、哦、这个好好突一下子、哦、这个价差好大、啊、很好赚，我当然知道这种感觉，但是你等我指令，我请你买你再买，好不好？这样比较安全。那在此之前我说我讲我们先注意比较有一些特殊的，你现在做这些大波段的股票、啊、一定要有特殊题材，我们尽量去找这种有没有像中华化一样可以飙一大段的股票，有没有？来各位我们看这档股票，我讲了进入九月份它是 一匹大黑马，这是我请大家扫描拿回去的股票。我当时我跟各位讲说一个铝价你要特别留意，有没有？8月30号长这个样子，今天很多个股是拉回来的，但是因为它有独特性，它有特殊题材，它非常 special， 所以呢股价呢又创新高了。我在这一天解盘的时候，我有没有跟各位预告这档股票？我说九月份它一定会涨，我当时我怎么讲的？百变不如录影存证，麻烦导播。所以呢接下来各位资金准备好买特定会飙的股票，九月我跟各位讲就是这种行情啊，九月不会所有股票都大涨，它就涨那些比较特别的，懂我意思吗？因为八月底已经印证给大家看了，八月底就是预告九月份的行情，八月底它就跟你预告，就是说接下来要涨就涨特殊的，就是那几档在涨而已，所以你们自己不要乱买，好不好？现阶段股票集中在比较特殊题材个股上，这个比较有机会。这是我请大家扫描的股票，这是它今天的走势，对不对？算强吧，大盘涨186点，很多股票没有涨，可是它今天还可以涨个7%。看好它的原因在哪里？你有没有看到国际的铝价？这是伦敦铝的报价。伦敦铝的报价今天它是创了2019年来的新高，懂我意思吗？已经创了2019年来的新高。国内跟铝价有关系的股票就是它，这特殊的题材，对不对？大家没有注意到的东西我要把它找出来嘛。欢迎再回到节目现场，各位你该看都看到了，我们来印证一下这是什么股票，好不好？2358的停薪，对不对？铝合金概念股嘛，所以它跟铝价有关系嘛，是不是停薪？有没有？这种股票平常你不会注意啊，就跟什么，就跟中华化一样，你不会理它的。但是我讲它有特殊性，我们拉近一点看铝价，铝价你现在回头看看，又是新高了，有没有？又上来了，所以铝合金的概念股。台湾可以做的就只有它，
该讲的基本面，你去看一下那天的带子，我都讲得很清楚。我说它的铝合金扣件可以用在哪里？船舶、航太、电动车，对不对？还有医材，这四大领域，这个题材是大家都不知道，就跟当时的这个1727的中华化一样。我说电子级的硫酸产品，你会理这个吗？你当然不会理这个啊，对不对？因为你听都没听过嘛。但最近我跟各位讲，我从八月底就跟各位预告，它就是涨比较特殊题材的个股。那你说老师会到什么时候？我讲就等那些正规的修正差不多了，资金又重新开始喜欢他们的时候，那这些股票可能就要退场。但现在不是嘛？现在资金都在这些比较特殊的个股上。你看今天股价又创波段新高价。我请问各位，你跟我买停薪的会员朋友，或者是你猜到你去买的观众朋友，你今天有赔钱吗？你今天这样股票还创新高价、欸、有没有再创波段新高、欸、所以有没有股票会涨？绝对有股票会涨嘛。中华化不就这个样子吗？你们都觉得没有行情的情况下，它就涨这种特殊的股票。所以现阶段我进入到八月底解盘的时候，我已经跟各位明确的交代了，我说现阶段你要特别特别注意股票，你自己不要乱买，要买一定要买什么特殊题材的股票，懂我意思吗？那些正规的你要等它跌的差不多你再来看哦。那像今天很多人会问说啊，老师 啊这个疫情再爆发会不会危险？我跟各位讲哦，这个第三点哦，我不希望它发生，但它真的发生的情况之下，哎，要注意什么？你有没有注意到，当今天这个、哦疫情一增温的情况之下，盘面上有一些防疫概念股，像这个最投机的、哦、你可以把它当指标看、哦、这个我们也没有买、哦、我先讲好我没有买，但是我们可以把它当指标看，因为这最投机嘛，它如果在涨就代表防疫还有空间发挥、哦、你懂我意思吗？像今天的康纳香啦、啊、或者是宅配通等等、哦、这些都大涨上来，嘉里大龙也大涨。好，那如果嘉里大龙跟宅配通会大涨的话，那我觉得物流概念股哦，好、哦，这防御型的股票、哦、你也可以留意一下，这个叫龙运，这底也打得蛮漂亮的、哦，会不会双脚成型，然后一路上去，对不对？如果宅配通可以涨，嘉里大龙可以涨啊，它也有物流啊，它除了货柜之外，它还有物流，你懂我意思吗？2607的龙运，所以如果明天整个宅配通、整个嘉里大龙又在动的情况之下，他我跟各位讲，他也是算航运概念股，但是他有什么？他有一些物流宅配、啊、如果大家要再度关在家里面的情况之下，我跟各位讲两个现象。第一个，宅配通跟嘉里大龙飙翻天，宅配通跟嘉里大龙一定会飙翻天。那他飙翻天的情况之下呢，你可以留意什么？这个比较稳健的，因为他有海运也有物流，懂我意思吗？啊，这个只有什么？这个只有宅配到你家而已嘛，对不对？它跟海没有关系啊，但这个也有啊，所以这个又有海运又有宅配到你家，所以它的一个多元性会比较好，所以我说它是防御型的股票，会不会动你明天你再看看好不好？如果嘉里大龙跟宅配通继续飙的话，那我觉得它会有机会，懂我意思吗？所以现阶段你不要去怕说啊、是不是疫情在增温啊，股票不能做。我跟你讲啊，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当疫情在增温的时候，各位，我们是第一次增温吗？我们不是第一次增温的，对不对？前一阵子才刚刚增温而已，现在是最近降温，现在又起来了。疫情它一定是这样反反复复了。但你回想一下，当上一次疫情在增温的时候，股票市场反而是最好的时候，对不对？那很多物流相关概念股反而是最飙的时候，防疫概念股反而又喷出去了。所以不论这个事情哦，我希望是没事啊。啊，如果真的发生的话，不要去怕。盘面上一定会有相对应的股票会出来，因为资金是贪婪的，是聪明的，他一定会去找什么？找现阶段大家呢共识度最高的族群。那最近你可能找不到，我已经讲了，他一定是在特殊题材的个股，所以越特殊的筹码越干净的，他越会飙，他就是这个现象嘛。所以这两档够特殊了吧？你听都没听过，对不对？但是他就会涨。但我讲的慢慢慢慢开始上，很多人会注意到这两档股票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够强，它变妖股，变妖股大家就会开始讨论，而且它的量已经开始放大了，它不是那种
一直涨一直涨，然后量一直缩的，每天几百张的，这种股票我跟各位讲，我也不会跟你讲了，我一定是跟你讲说什么，现在没什么量，但是到最后它量会放大，大家讨论度够高的股票。如果现在没有什么量，到未来涨翻天的，涨了一倍还没有什么量，这种股票我不会介绍给大家，因为那主力一出货一到货，那很多人走都走不掉。但这种情况不一样嘛，从低量到放大量，大量这边你要怎么走都无所谓啊，对不对？都安全啊，有没有？停薪也是一样嘛，对不对？今天也大量啊，三万多张啊，可不可以走？当然可以走啊，你爱怎么走就怎么走嘛。所以我跟各位讲，还是有股票可以做，但是接下来它一定是涨这一种丝贝秀，叫 special， 好不好？丝贝秀标股二号，错过中华化，错过停薪之后，我跟各位讲，接下来准备换它喷。只有特殊题材的个股，现阶段才会飙，各位这一点要切记。所以我希望大家买到什么特殊题材，有人在做的股票，我们一起来飙。我今天我一样开放60秒的时间，60秒进广告、啊、如果你想要买到像中华化这种可以飙这么多的，我欢迎大家把电话拨通。这种股票市场上一定没有什么人跟你讲，这种股票市场上一定没有什么人跟你讲。你如果没有下足好的功课，准确的消息来源管道，你不可能买到这种股票。当初为什么我在节目上我跟各位讲中华化你要特别注意，我还跟你讲那么详细的基本面，它基本面再好没有人要做，我跟你讲也没有用。所以你现在要做什么？找到特殊的股票，有人要做的标的，就这样子而已。但是这种股票不好找，你找不到你来找我，把电话拨通。只有特殊题材的才会飙，好不好？打电话进来就对了。60秒之内你把电话拨通的这一档，接下来 special 的股票， special 的标股我会送给大家，把电话拨通，就60秒。等一下进广告第一段我们开始计算，广告电话号码出来开始算，60秒之内把电话拨通的这一档，接下来的中华化，接下来的停薪会比它还要更飙的股票，我希望大家一定要把它拿回去。这一档就是中华化停薪狂飙之后准备要换到喷的标的，把电话拨通，丝贝秀标股二号直接送给各位。守护台湾，守护家园，最艰难的时刻我们永远与你同在。188防疫专案，帮助您守护你的财富。营业投顾守护专线02-81-3366，81-3366。Live 直播。来不及了，来不及了，定金上线。上线从鼎业开始，我们是一群共同追求股市决胜大师级的研究团队，从实战中克服人性并战胜主力，我们不断地超越自己，也协助您实践梦想。相信从鼎业开始，我们希望复制一个又一个成功者的故事，而每一个成功者都有一个开始。相信我们的专业，相信自己，您就能找到成功的道路。相信专线02-85113366，85113366，鼎业投顾。分享成功的经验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，那一种满载而归的感觉是令人很兴奋。
富裕人生，邀请您一同加入应亮华尔街。欢迎再回到节目现场，各位，现阶段切记哦，最近都是涨特殊题材的股票啊，这个大家会比较辛苦一点，但不是说不能做，懂我意思吗？你看这些股票，中华化今天还创新高啊，26.4了，有没有？感觉要拉回又不拉回，对不对？这主力控盘控的还蛮厉害的。然后呢，我跟大家讲的停薪、铝合金、化合物概念股，有没有？今天股价也是新高价。我在这边送给大家，很多人也不相信啊。这一段有没有注意到？我一样带你趋吉避凶。所以接下来各位要买股票，就要买什么？要有特殊题材的，这一定是这几天最近这段时间哦会发生的事情。所以接下来各位，只有特殊题材的股票才会飙，这个很难。那我给你做参考，你把电话拨通，我送给大家，好不好？中华化停薪之后就是换它喷，各位，这种股票要在它喷之前买好，不然呢你可能会追不下去。所以我今天我开放60秒的时间，60秒之内把电话拨通的投资朋友 Special 标股2号我今天要直接送给大家，各位就60秒，超过那就不送了，好不好？把电话拨通 Special 标股2号直接送给各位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